康乐，我扶你下车。公主，今天只有你。哎，还有我。来来来，康乐，我扶你下来。我们来的不算迟吧？自然不迟，你从来不迟到。公主，请先随我入席吧。如韵，明白。哎，将军，贺礼该放到何处呀？放后门就行。好嘞，跟我走。站得漂亮，嘿嘿。公主，上次那个伤……那算什么伤啊？抓红了而已。哎，公主疼了好久呢。哎，要不是我天天给她上药啊，都不知道能不能好呢。知不知道公主多么金贵的身子？哎，你是不是有什么暴力倾向啊？还是你们巡武的人下手都没轻没重的呀？哎，不是我多嘴啊，你这手劲，以后都找不到女朋友。你有完没完？哎，这可是你祖母的寿辰啊，你要怎么着我啊？嘿嘿，我说，你们俩还挺投缘啊。那你俩好好了，我就不打扰了。康乐，